三年学不至于古无不亦得也，什么意思？他说，如果你求学求了三年，当然有人说这个三年是多年，这里辨别不出来啊，可能是三年，可能是多年。总之，孔子说，反正你学了有一段时间了，然后你还不去念叨着吃的，就是你还不去念叨着谷子谷物，哎呦，说这种人很难得的。这句话什么意思啊？就是你学了一段时间，不问结果，不问实际好处的人，是真正一心向学的人。有的人，你让他学，他学一年不吱声，学2年不吱声，学到第3年，他说我都学这么久了，我怎么还没得到什么好处呢？我怎么还没得到什么实际的好东西呢？对吧？说这种人其实不是真正向学的人，真正向学的人是冲着自己的提高去的。我们前面讲过，学是为己，为己不是为自己去收获外在的物质，而是为了提高自己的整个人的境界和水平。一个人如果学了几年了，还没有想到，还不会去询问谷的问题，去询问吃饱的问题，询问这个。做官的问题，询问利益的问题，这个谷是个代表，这个谷是个代表。如果一个人能够学几年还不去讲想这些东西，我说这个很难得了，这种人已经很难得了，因为这种人是真正好学的人。我们今天往往是什么呢？要么有的人是学之前就先问，哎，我给你学完了，你能给我多少粮食，对吧？我能开多少钱？我天天给你认真学习。你告诉我，我将来一个月工资有多少？这是有的人，还有一些人呢，是一开始他不说，但他心里面在想，他觉得，我先学上个1年2年的，后边肯定就能怎么怎么着。结果学了1年，学了2年，他永远在问说，什么时候能发到钱？什么时候能怎么怎么着？这种人也不是真心向学的人，真心向学的人是乐在其中，提高自己。是这样的人，对吧？这叫三年学不至于古不亦得也。啊，有人问说，老师不是学而优则仕吗？学而优则仕是个结果，不是你的追求，不是你为了仕而学。说我这个学习一定要出去当官，如果不能让我当官，我学习就没有意义了，不是这个意思。学而优则仕是个结果，是我努力向学，学得好了，自然而然出去服务社会。啊，这是一个水到渠成的结果，而不是你追求的东西，对吧？这是孔子这个观点。我经常也跟很多家长们交流，也是在说这个话。我经常说，大家一定不要冲着结果去做事情。你冲着结果去做事情，是很难把事情做好的，你也很难要到你想要的那个结果。同样的道理，我经常跟大家讲，我说你扎扎实实的把书读好，那个分儿是一个水到渠成的结果。你整天想着今天刚看了两页书，说哎，我今天看了两页书，哎，我能提几分？老师，你赶紧告诉我，老师，我已经认真看书看了一个礼拜了，我怎么还没提分啊？这种人反而提不上分儿，明白这个意思吗？就孔子讲的就是这句话，你整天念叨着说。什么时候能赚到钱呢？你这种人去学，你怎么可能学得好呢？对吧？你真真正正的投身到学习当中去。那我们前面不是读过了吗？子张学甘露，对吧？就是你真正的把自己的事儿干好了，路就来了。它是一个自然而然的结果，就像我们的一棵果树的。生根、发芽、枝干长大，最后开花结果，这是一个自然而然的过程。你整天想着在浇水的时候，你就要问，你告诉我，我这一杯水浇下去，你什么时候能给我结果？如果这个种子有灵魂的话，就被你逼疯了，永远结不了果。我们以前不是有一首歌叫《兰花草》，胡适写的词哦。兰花草是胡适写的词。我从山中来，带着兰花草，
种在校园中，种在小园中，希望花开早。但是有用吗？一日看三回，看得花时过，兰花却已然苞也无一个，是吧？就是你想想，你今天种了个东西，你每天过去翻，说，哎，我看看，扒开土，对吧？我看看长了多少了。你扒两回就把这草给扒死了，你老老实实的，静待花开。我们经常讲这句话，静待花开，关键的是静待。你把该做的事做好了，这个气候搞好了，温度搞好了，水搞好了，花儿自己就起来。它只要这个种子是个活的，自己就起来了。你没有静待的能力，你每天催花开，一会儿就把花给催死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孔子就讲说，真正的能够稳定的沉下心来投身到学当中的，这样的人才是真正好学之人、求学之人，但是这种人是很少的。这也是为什么后来真正能够达到更高境界的人是少的。